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从不正经玩游戏但却正经扯犊子的水木想。咱们今天又来到了和平精英，听说黄金玛莎拉蒂涨价了，好像现在要买一个二手的黄金玛莎拉蒂都已经炒到4000了，那我岂不是赚了？我记得当时抽这个黄金玛莎拉蒂好像花了2000多，现在一下整了4件，不卖，贵贱不卖，对吧？这个黄金玛莎拉蒂我还要开呢。在此呢也要提醒咱们小伙伴，其实呢游戏说到底这就是一个虚拟的东西，4000的话说实话我感觉值不了那么多，对吧？2000我都觉得有点亏，所以呢就是咱们小伙伴在玩游戏的时候没必要往里边充值，对吧？咱们大家玩的开心就好了，没有必要往里边充值。还有呢就是一定要注意在游戏里理性消费，你别回头咔一下怼了老多钱去了，对吧？一点都不理智。咱们小伙伴在这个和平精英里其实还是靠技术为王的，对吧？你充了再多钱，你技术不行，你还是吃不了鸡。所以呢这个再次提醒大家，在游戏里一定要理性消费啊，尽量的不充这个钱，对吧？留着这个钱你买吃的买喝的买穿的多好，对不对？现在的话骑上火箭摩托，咱们去寻找黄金玛莎拉蒂。原本这个火箭摩托出来之后，我感觉玛莎拉蒂可能会降价或者是热度会下降，结果这一对比还是玛莎拉蒂香啊！来吧，开上玛莎拉蒂，咱们去 P 城。现在来到 P 城了，已经发现敌人了。你看这地方，我去，好多盒子呀！这里有一个，直接击挡，先给他补了。这哥们手里刚刚好像是手雷，但是没炸。哇，这哥们装备这么多呀，全拿上。还有枪声在这里，直接击挡。看一看哪里还有敌人。这个楼上有脚步声，走吧，咱们上去看一看。哇，这哥们藏这儿了，太阴险了他。先给他补了，外边还有一个，来吧兄弟。好，直接击挡。